这个楼有多少年了吗？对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啊。不是搞得像你知道一样。你们的年代，你们的年代。哇塞，哎，真的，哎，这个学校只比你小10岁，老牛。一听到这个年代，你就我们俩都不要再。就怂了是吧？我觉得，哎，你们两个人创造的品牌叫做俩老头，叫做俩老头。这里同时也是民国时期的中央体育场的旧址，你们背后就是当时的一个旧址。民国时期的这个楼，在这里曾经走出过15位奥运冠军，其中就包括男子体操冠军黄旭。 所以我们在这里要进行的第二项比拼也跟体操有关。体操啊，体操任务卡，这是我们怎么做最喜欢的体操。你喜欢体操？我开始看那个游泳，喜欢的。说出来你们要疯啊！怎么了？什么？第二项体操接力赛。哇，什么东西？每队成员按指定顺序完成相应体操动作，用时最短的队伍获胜。 体操接力赛，由气功进行3次，3举2胜，指定体操动作及顺序分别为：第1棒体操棒点乒乓球10次，第2棒前滚翻后双腿接住抛出的体操球，第3棒扔出2个呼啦圈并一一跳过，第4棒抛出2个体操棒原地转1圈后接住，全部完成则接力成功。啊？怎么可能啊？ 有救护车吗？有救护车吗？那脖子断，前滚翻都滚停在那儿了，真的。接下来将要上场的是中国小将王祖蓝。完美，完美。 第一次参加小镇运动会的他，今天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表演呢？好，助跳，接连2个漂亮的360度转体，完美落地，动作完成的漂亮大气。 两个相当没有默契的人，各位，超哥，我看好你，预备，开始，开始，
6、7、5、6、7、8、9。是，是 ，yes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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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 yes woo no 哈 woo woo yes yeah 啊 yeah yeah hi 来 yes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女王没有选择我是错误的，错误的。嘿！等一下！
会上场是吧？对。结束了。好快啊，你们都好快啊。